大家好，我是小丽。入冬后天气会越来越冷，人体的免疫力就会下降，特别容易感冒咳嗽，尤其是小孩子。今天花了9块钱买了一斤金桔回来，那我们今天就用金桔来做一个专治咳嗽的小零食。把金桔放入大一点的盆中，加入1勺食盐，食盐有杀菌消毒的作用，给它抓拌均匀，让每一个金桔都能裹上一层食盐。抓匀后倒入适量的清水，给它清洗一下，洗净后控水捞出，把它放入漏盆中。倒掉脏水以后，把金桔重新放入盆子里面，再倒入多一点的清水，再加2勺食盐，然后用手给它搅拌一下，把盐化开，用盐水把金桔浸泡30分钟左右，能去除金桔的苦涩味。趁这个时间准备200克冰糖，把它装入盘中，放在一旁备用。我们的金桔已泡得差不多了，把它控水捞出，放入漏盆中，用水果刀在两头给它画上十字花刀，也不用画得太深了，大概1厘米左右就可以。然后把它装入大碗中，全部弄好后放在一旁备用。锅中不用放油，放入200毫升的清水，再把冰糖也放进来。水和冰糖的比例是1比1，这里刚好是1斤金桔，用200毫升的清水刚刚好。然后开大火烧开，用铲子搅拌一下，搅拌至冰糖融化。水烧开后，我们放入金桔，用铲子搅拌一下，盖上盖子，开大火煮10分钟。10分钟后，我们打开盖子看看，起了很多的小泡泡，水分也少了很多。再盖上盖子，转中小火，再煮20分钟。准备一个柠檬，给它对半切开。20分钟后，我们打开盖子看看，水分明显少了很多，用铲子搅拌一下。现在开大火收一下汤汁儿，煮的过程中要不停的搅拌，防止糊锅底了。汤汁明显变浓稠的时候，把柠檬汁挤进来。柠檬汁挤完以后，继续开大火翻炒，像这样不停的给它翻炒，让每一个金桔都能裹上一层糖浆，直到汤汁变得特别浓稠的时候，像这样就可以出锅了。把它盛出来装入盘中。像这样，我们的冰糖金桔就做好了。放凉后，把它装进保鲜盒里。盖上盖子密封，把它放冰箱冷藏保存。喝的时候拿出1-2颗，把它放到水杯里面，倒入开水化开就可以喝了。这样做的冰糖金桔喝起来酸甜可口，孩子非常喜欢喝。冬天气候寒冷，特别容易感冒咳嗽，尤其是小孩子，咳嗽的时候这样喝上1-2杯，能起到缓解的作用。每天喝上1-2杯，还能润肺化痰，做法也是非常的简单。喜欢的朋友就赶快收藏起来吧，谢谢您的支持。